来看一下这边的柴犬啊。啊，这你多少钱一年了？这个钱1.8万买的。这个几岁了？现在1岁半吧。1岁半，1.8万买的，也真舍了。那有啥子？玩狗的人确实这样的，我佩服你。1.8万，也挣过来钱了吧？快了也是。也快了。来家人1人赔。那赔一次狗多少钱？500。还行嘞。我要上你家那个赔狗你给我要多少钱你要问？400，让100块钱，800。这里边都是它的后代吧？对。它长成这个样了，那狗妈妈长丑了。狗爸爸那么好，狗妈还得丑。你狗，啊，狗爸爸长得不孬。今天我去他家陪狗的时候，你看看，我以前上人家拿狗的时候，你喊我看人家的这个公狗。对，你拿狗，对。他那时候他那个柴犬都可好了，他真没咋上过街哈。大爷，你给我说你这样的狗都啥价吧？你给一个吧。600行吗？行吧，那你说多少？你光笑。1600块钱。1200。你不敢要慌了，你不敢要1800、2800了。都2000。你遇到我了，你也不给我要2000了。我不敢要。不敢给我要。我现在都是你转啥说有，这个还行，这也是这样价吧？也1200。2000。就这一个，这个1000。这个忒丑了，这个。行，太丑。1200的能1000没大爷，咱不给你乱砍，行不？你要行，我都招呼帮你卖一下。你看行不？行吧？行，卖。啊，对，大山不里卖完了行了。你看，中午都12点多了，你一个没卖了，这是想想原因，对不？为啥没卖出去？你一上来要2000，哎呦，别那么狠，慢慢来，细水长流，知道了吧？你一次你给人要跑了，谁来？我看你年龄也快大了，我先招呼看有人帮你卖不，对吧？1000块钱一个，这个是纯种的，这是小斗柴还是小赤柴？这斗柴能长多少斤？长13斤、14斤、12斤。对，这几个都不是，这是2窝狗1窝狗。啊？这是几窝狗？2窝、3窝，这头窝的。3窝狗，这第1窝就剩它这一个垫底了，没卖出去，这是公的哈。这个太丑了，这个是多少钱能卖？拿800。拿800。700。还能骂不？不能骂。不能再骂了。这个品相确实不是太如意。这几个有好的，大爷有几个好狗啊？这一个，这个，这个也行，这个也行。1000块钱不贵哈，大爷留的价格不贵。这个大的是700，其他的都是1000是吧？是吧，大爷？1200，你刚才说1000了？啊，1000，那得帮你卖出去才是钱嘞。你光要1500、2800。行，卖了请我吃饭行。我请你吃饭大爷，我帮你卖了，我挣个辛苦费，我挣个代购费，我请你吃饭。你价格只要不高，咱都能卖出去，多好。养个狗也不容易，对吧？养狗也不容易，俺卖狗也不容易。家里还有4窝呢，哎呦，还有4窝呢，家里面还有4窝呢，价格不贵哈，品相是一般，但是有几个是小斗柴哈，10来斤的哈。啊，狗爸爸我见过，到你了，你的便宜吧？有要的再给你拿。有，你这要是价格合适，我立马都自己拿下，真的，500块钱我自己拿下。不卖。那你说多少？你说多少吧？说的多了，给500给的忒贵了。那你说多少对吧？样就是900块钱。900块钱。不好卖，长得精巴，以前正品，你多漂亮了。我起码都碎了，我说精，这是公的没了，小公。要是个小母狗的话，我们回家是繁殖去了。现在好多人都买这个狗，你知道干啥吧？找马尔济斯交配，生2代串，然后再交配，都生出纯种的那个马尔济斯了，知道吧？你要是个母的，你可以留着，找马尔济斯花3000块钱配种去。这是公的，所以说不值钱了。公的你就500块钱给我，对吧？母的你留着，行吧？要母狗不给你了啊？要母狗
狗1000块钱我不给你了。母狗1000块钱不给我了，最近才吵起来了，最近才让他穿那个马尔济斯。怪不得就要母狗的。现在就要母狗了，所以说我敢实话实说，为啥这些马尔济斯现在越来越多了，泛滥了，串越多。这个500块钱吧，咱别谈别的事了，500块钱行吗？不行。那多少钱行？我给你讲了一个商业机密，你得感谢我，得送给我，对吧？人家再生了母的，你都留着找马尔济斯去，行吗？管不？不行，我放大了啊！最低是多少？最低还是800。好嘞，那行，你慢慢卖。这边有恶霸犬，这几个恶霸哈，这都是棕色的恶霸啊，棕色的小口袋体啊。你看，这都是一窝的，你看体型有大有小哈，看到了吧？咱来看看这边吧。哟，这个壮，恶霸哈，脾气性格都好。这头版可以啊，太胖了，哎呦，得有多少斤这个？这发牛有点凶，这恶霸没事啊。看到了吧？这个恶霸也可以啊。这边还有柴犬，这边还有一个白柴啊。现在柴犬稍微有点多了哈，这段时间柴犬比较多，价格也不算太贵哈，1000多、2000多都有。这边还有边牧犬，有皮肤病，身上有尴尬期。这是谁的？老板，谁的？啥价？1000八。你留着别卖吧，1000八你都卖出去了吧？到中午12点多了，你还没卖掉嘞？最少多少钱？16。再少一点。再少一点不卖了。再少一点不卖了。来，你这个吧，来，这个多少钱？这个，还有更好的不？就这个是1万，最好的1万，公的母的。哎呦。这个1万，那这个嘴巴还可以，几个月了？4个月。这里咋值了？有便宜的吗？这个是多少钱？那个6000。好家伙，你的蓝色河马那么贵吗？哪个便宜？这样的便宜。这个是啥价？这个3000。你1万的能4000能卖不？不卖。4000块钱卖出去完事了。你看长多大了？满了月就给你5000了，谁给你5000了？这个也可以，这个也行，这是公的母，你抱一下来，都是公的。这个最少啥价？这个你开直播了吧？不对，我开直播了，你不开直播，你就说实诚卖价多少？就是4000块钱少我不卖。这个就少4000不卖呗是？那也挺贵的。没办法，货好。这是啥体的？你说？小体的，这边有便宜的吗？这边都啥价？这样的最低2000。最低，这些都最低2000呗。这4个全部都是2000的吧？都是2000。这样的2000。开背的。开背2000。这个不开白的呢？这个不开背2500。2500，这个大的呢？大的也2000。便宜了啊！看吧，这里面是最贵的是2500。那两个腿上有点白的是2000，还能再少吗？不能再少了，这都是卖价了。这都是卖价了哈，有喜欢的关注我一下啊，关注我一下。今天就到这里哈。